如果你的雨刷出现跳动、声音，或者是刷不干净，有其他的异常，只用文字的描述，我们很难去判断情况。可以依照这一支影片大约花60秒的时间拍摄，我们比较能快速的协助您找出问题。拍摄前，请找一个安静且光线充足的地方做拍摄。水倒下去之后，如果最干净的玻璃就会像这样呈现亲水性，水都是粘在玻璃上面。如果你的玻璃有油膜、水蜡、拨水剂、镀膜，就会像这样呈现水珠的状态。第一个，我们先这样去判断你玻璃的状况。关于玻璃状况的问题，可以参考另外一篇有更详细的解说。如果你今天是遇到某个区域刷不干净，先检查一下雨刷放到玻璃之后有没有完整的服帖。如果放下去有某个地方没有办法完整的服帖，有时候跟弹簧的压力不足，或者是铁杆变形也有关系。室内拍摄的话，尽量把手机拿远一点，可以看到比较完整的画面。启动雨刷，大概跟我说是哪一个位置有问题。最重要的是，尽量不要在行驶当中录影，这样开车非常的危险。拍好影片之后再传给我，我们再来帮你做判断。拜拜。